抽濕機是家庭和商業場所常見的電器，款式繁多，包括座台風扇、直立風扇、無葉風扇、對流風扇、紅運扇和掛牆風扇等。然而，長時間使用後，抽濕機可能遭遇各種故障。維修達人是一家專業的維修公司，擁有經驗豐富的技術團隊，致力於為客戶提供優質的抽濕機檢查、維修和安裝服務。2. 維修達人的優勢。特點1：免費諮詢和報價。我們提供免費的諮詢和報價服務，客戶可在營業時間內透過電話或 WhatsApp 查詢維修事項和收費詳情。特點2：迅速跟進。下單後，我們將在最快3小時內派專業技術人員上門檢查和維修，節省顧客寶貴的時間。特點3：全港覆蓋。我們的服務範圍涵蓋香港島、九龍和新界各區，包括偏遠地區。無論你身在何處，我們都能提供上門服務。特點4：多類型客戶。維修達人的服務對象包括住宅、商業場所、學校、政府機構等。無論你是個人用戶還是企業客戶，我們都能為你提供專業的維修服務。特點5：專業售後服務。我們提供全方位的售後支援，包括基本保養期或額外付費延長保養期的選擇。同時，我們還可以協助處理舊抽濕機的安置問題，需提前通知。特點6：公道價格。我們承諾價格公道且具競爭力，不會無故增加額外費用，如上門檢查費、零件費和基本維修費等。我們的收費方式透明公正。特點7：透明收費。我們不會無故收取上門檢查費。在電話諮詢後，我們將與客戶達成共識，確定是否需要上門檢查和維修。若在諮詢過程中發現無需上門維修或無法維修的情況，我們將如實告知客戶。3. 維修達人的抽濕機維修範疇。為了滿足客戶需求，維修達人提供全面的抽濕機維修服務，包括各種品牌和型號。品牌，我們能夠維修多個品牌的抽濕機。Panasonic 樂聲、Sharp 雅普、Philips 飛利浦、Mitsubishi 30、Hitachi 日立、Whirlpool 惠而浦等維修項目。我們的專業團隊可以解決抽濕機的各種問題，包括但不限於以下項目：抽濕機無法正常運行，抽濕機運轉時發出異常噪音，抽濕機的抽濕效果不佳，抽濕機漏水或漏電，抽濕機的控制面板故障，抽濕機運行過程中自動關機，抽濕機運轉過程中出現異味。以上只是抽濕機維修的一些常見問題。我們的維修團隊可以根據具體情況提供專業解決方案。為什麼選擇維修達人？維修達人擁有一支專業且經驗豐富的團隊，可以為各種品牌和型號的抽濕機提供最佳維修方案。我們的優勢在於： 1. 提供免費諮詢和報價服務； 2. 服務範圍覆蓋全港各區； 3. 使用原廠零件，確保維修質量； 4. 提供專業的售後服務，包括保養期延長和舊機安置協助； 5. 價格合理且透明，無隱藏收費； 6. 快速響應，最快3小時內提供上門檢查和維修服務。如果你的抽濕機遇到故障或需要維修，請選擇維修達人，我們將以專業的技術和優質的服務為你解決問題。